嘅廣東話先至係正嘅，佢要踩低我，你明唔明啊？就算我講到，其實我嘅廣東話已經係打95。哥姐們一起點點讚，兄弟們！輕輕笑聲，輕輕說聲，走到明媚晴天，輕輕叫聲。擁着你，心裏邊童年自希望。仲有呢個咩港票4隻歌，加油過年帶你去苗山。咁你可唔可以拆個麻超俾我睇下先？謝謝搶的大啤酒。可惜每次遇上是幾個仍然係你捨身幸福。我就是來抖音上面唱歌賺錢的，兄弟們，能整幾個整幾。給主播一點小支持，這樣也可以讓我直播間的人氣。你覺得你行你來呀，你自己搞不就完了？你在貶低別人幹嘛嘞？你告訴我，你為什麼會這樣？海空樹飄過，為這冷卻了。風雨裏追趕，霧裏分不清影蹤，天空海沒有放棄過心中的理想。只不過已變淡，心裏愛。原諒我這一多 ，Oh no， 背棄了理想，誰人都可。今天我霧裏分不清影蹤，天空海闊，你與我可會面？也會怕有一天會跌倒。哪會怕有一天知你共我？可以的話，一人把老弟整幾個小星星，好不好？都應知，也會怕有一天會跌倒。背棄了理想，
弟们一起点点赞，哥姐们一起来。疾病呢，是吧？还是看到别人直播间有20个人，你都要去羡慕嫉妒恨呢？你咋了？什么玩意儿？我想同呢位朋友知道，如果你同狗講嘢咧，佢狗嚟噶嘛？困，不知道原因，只想再等，然後不追究原因，慨嘆緣分，迎候你飄逸的身，哪可以封鎖你？願你待我認真。我这里不卡时，你自己手机就好，好不好？不要带节奏。風中雨天，漸失了意，滿腦疑問，戰鬥盡親吻，對心。哦，你帶個什麼節奏？你問下我直播間哪一個卡了？吔屎啦你！我睇你唔起啊！爛啦！唔好話認得我，你食幹嘛是陰陽怪氣在這裡？剛剛就看出有問題的。人們相互送，那雨後的冷意，昨日一樣濃。徘徊在二沙街頭，身邊汽車不停飛過。我睇你唔起，係瀟灑哥哥，你邊度瀟灑呀？我同你講過好多次啦，我話鼻屎都靚仔過你，我唱歌更加靚仔過你。喂，拖啲。因為仍未動，人在天有詩意，心中舞動。飛過那雨後的月神，似倦透的面容。原來曾痛，讓雨的水點輕輕太陽彷彿了解我，冰凍雨後給我照亮。會否與他這原地？欢迎所有的哥姐们，这是在广东省深圳市那个罗湖，咱们来个俯卧撑吧，30个行不行？可以啊，来直接干就完了。好，干完了。这个时候一个小心，直接是2个小心，1个墨镜，直接200票，兄弟们，老铁们一起打把手，好不好，哥姐们？双击我的一起点赞，兄弟们，双击我的一起点赞，兄弟们，就这样点我的脸，点100个赞上5票，点。
好，兄弟们一起点点赞，一起点点赞，兄弟们。差3个朋友，一人来个小心，哥姐们。差3个朋友，一人来个小心，拜托了，哥姐们。直播间30多号哥姐们，有没有拿哥姐？